好，这边是 TBA Studio Team for Ribbit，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有关建筑物错层的这个内容。特别是你要看这个剖面框一打开，我们来看看这个房子呢，它会有一些错层的空间。那在高层不同的状况之下呢，你可以看到楼层的楼梯，它跟不同的楼层会有不同的状态。那很多人其实有机会会碰到这样的个案子如果尤其你在做老屋改建的时候，那就算没有你今天想要做设计，你有可能需要做不同层次的高层的时候，你也必须要去做这个事情。那今天这个课程呢，等会我们还会加入一个我们实际对学员解释所谓错层高层的关系的一段记录，那让大家可以跟着学习。那各位可以看到怎么样去开始这个事情。这个事情呢，必须要在早期的这个初始阶段就去设定好。那特别是要重要的这个地方，你看，我们必须要去开一个高层的这个楼层。那这高层楼层呢，它是可以设定这个楼层的。譬如说，今天在这个中间它有增加一个高度那这个高度呢，你就可以把它设为这个 FL 1到2比如说 1.5， 我通常会习惯写这样子，因为它这样在设定的时候比较会刚好在中间。那我们就来快速设定一下有关这样的差异。你看一下这个地方的1楼，那基本上在这个地方你走到的高层会直接有变化。我们先快速做一个简单的楼板这个楼板呢，先做在这边，那它的楼层位置在1楼，那我们再设定第二个楼板。在这个地方呢，因为 Autodesk Ribbit 它本身它会先把这个楼板藏起来，你必须要先把它打开。那我们再设另外一个楼板，你看这个楼板在这个位置，但是注意看这边右边这里，你要把它设到 1.5。一旦这么做完之后呢，你开个 3D， 可以看到这边就出现一个 1.5 的高度的这个楼板。那当然这个正常来讲不会这么多因为它一般来讲都是在后段的一个空间比如说像这样就好了。那我们直接将这个复制到我们的2楼。好，你可以看到这边就出现一个中间的这个错层的空间。那为了让这件事情呢看起来更加有这个完善的状态，我们可以在这边增加另外一段因为要做错层嘛，那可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加入另外一段在这个地方比如说这个是假设你高度是 1.5 那你的 1.75 好了。好，你可以看到这边就有2个高层了。那这一段你就可以复制到另外一个我们刚刚说的这一个位置，到这个2个位置，然后并且你将它移到另外一端去。好，当然在这种空间来讲，如果真的要认真做，我们高度是会拉更高的，所以我可以把它拉更高一点，而让这个地方呢出现在200的地方。我们维持150好了，那这个出现在250的地方。好，那这样子你看两段它还有一个高差，那我们就来简单做一下楼梯看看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你看不到楼上对不对？所以这边有个参考地图，这边把它开到楼上去，你可以看到楼上就看到这2段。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做简单的楼梯啦。比如说我的楼梯从1到 1.5， 所以我从这边拉上去的时候，它大概需要几阶，它会自动算给你看。好，那你可以这样抓下来，然后并且将这个楼梯的高度，因为它现在从由上往下，你把它转向来，它就会往全面由下往上了，看到了吗？好，那为了让大家看清楚一点，我们把这个剖面框打开一些，好像这样子的关系，所以这一段它就可以走到这里。那为了让这整个的空间看起来更有效果，你可以看到这一段，如果说你要让它走到另外一段去是有关系的，那往往我们其实还是需要一个连接的关系。我们把这2个串起来。好，那你看在这个地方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一段，它从这一端也接到另外一端去了，但它需要另外一把楼梯嘛。那所以我们到这个地方来，你看到这边，我们再走另外一个楼梯，在这个地方。从这里你看从 1.5 到 1.6 嘛，就我们刚刚说第2段，那么你一样可以从那往下走，然后这一段完成之后，你把它翻转一下，来你看这边就已经从这边往上走了。也就是说在现在这个状况之下，你已经将这个楼层的关系给定定出来了。那这样定定出来的话，你就可以快速的了解其实楼层的高度对你这整个设计的一些影响。好，那我们现在来快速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另外一个跟同学直接教学的影片。来，因为你现在问我问题其实是来自于高层的问题。那刚刚我跟你介绍了那一个地方，就是告诉你说，其实那边是有告诉大家怎么样去理解这个有关不同的建筑的前置作业。因为我跟你说明一下，有关建筑的前置作业这个事情，这个蛮重要的，在这个地方，就是说，
我先把声音关掉哈。就你可以看到，其实这个地方是在讲一个老屋改建。那因为我们做很多室内装修的人呢、他有可能会做到复层建筑，有可能会做到老屋改建的这种案子，那么他就必须要去谈高层。不过你的问题又比较特别一点，你的问题其实来自于你的高层是不同的，所以说你必须要多学习一个东西，就是有关我们的高层的设定。好，那我跟你快速开始，你先随便选个立面哈。这我们整个课程因为是属室内设计的，它不会太强调高层，甚至是我在课程当中跟大家讲，其实你完全不用管这个高度啊，也不用管在哪个楼层，因为你可以看到这个你随便写都可以，你写14，你他们写15都是没差的，所以不用太在意这个事。不过这个比较重要的地方是因为现在多了一个楼层的问题，所以我们来这边做这个楼层。楼层你看你现在是多了一个10公分嘛，所以你只需要这边多一个10公分就好。我们可以把比例拉大一点点哈，拉大一点。然后你去抓个10公分，你可以看到这里就可以多拉一个楼层出来。那假设你这个是，我们先假设它是 FL0 好了，你不要把它当1啊。为什么要这样说呢？因为你可以看到左边这个地方哈，它是从0、1、2、3开始走的，你千万不要去给它随便写个 GL。当然我知道如果跟建筑有关会写 GL， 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这样写也没关系，但是请你这样做，在后面这边写上 GL， 这样会比较 OK 一点。好，这样子它还不会乱跑，这个很重要哈。过来，这个是 FL1， 也就是说，这个可能是2个高层，比如说你前面是0，后面是1，那么你这边就保持1，那这边就10公分。那当你在2楼的时候，这本来在2楼嘛，我就把它放大一点点，25好了。当你在2楼的时候，其实你2楼还有个降板的高层，所以这个应该会是2，然后跟2.1或2.5，或者是2楼之一啊。那如果你要这样做一样的，在这个地方，假设这边是升板，升个20公分好了。那这样子我一样坐在这边，我拉远一点点，方便你去判断哈。我拉远一点。那这个地方呢，假设加20公分的，你先不要写2、3嘛哈，你可以把这边命名一样写2之一，或者你也可以写2楼升板。因为这个是2段的事情哦，所以你要知道这个设定是这样。那接下来你看旁边这边是不是自然要出现 FL0、2升板、铺地这些东西？你有做这个动作，这样子你在做后面的事情的时候，你就可以在这个基础上面往上做。OK， 我想这样应该就蛮清楚的。譬如说，你看哦，我在FL0的地方，我们去做一个楼板。那你看这个楼板是这样子，我随便做一个楼板好了。那么你可以看到，因为我应该在课程有讲啊，这个一开始它预设是不会出来，所以把品类把它打开。那么你看，你到 FL1 的时候，事实上是只会出现到这个地方嘛。那么你再去建一个楼板，假设就是你刚刚说的，后面是有一块楼板在后面的。那么你这样建完之后，你去开一下 3D， 你看，自然而然这边就出现了2个不同的高层，有看到吗？你看，一个高一个低。当然你这个会牵涉到你的板的厚度哦，所以我们整个课程蛮重视，也蛮需要你知道的，就是千万不要急着去建模，而是要基本的去了解它的差异，还有它的这个材料命名这个事情。因为整个公司的整合哈，如果没有把这个搞定的话，你模型虽然建出来了，可是不能用的几率超高。就是你好像可以用模型，可是你会发现到后期的时候，你要拿来做整合，去找资料，或去做像我们的材料说明啊，然后这个法规或者是它的一些这个估价，你基本上是做不出来的。这也是为什么坊间有非常多的人，他说他会建模，他会用 Revit， 问题是你问他资讯的时候，他会卡住，他会觉得说那个资讯也不准吧，那个资讯也不能用吧，那资讯可能也怎么样，就是因为他可能在前置作业并没有好好去做这个内容。那既然我们都已经这个在会议看了哈，来给你看一下简单的事情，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地方的材料哈，你看哦，材料正常来讲是这样子嘛，问题是其实这个是它的材料，我们的材料库在哪里呢？我们的材料库自己会做，而这也是为什么我请大家一定要 follow 这个事情的原因。因为你不是在做 Revit 的东西，而是你在做自己公司的资料库。所以你看，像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累积的资料库，我相信大家都有。那你看这个瓷砖，它就有好几家，对不对？那有好几家之后，它就会有一些不同的材料。那这些材料不是我写这样而已，重点是它其实回馈到你的 Revit 里面，它也是这样写。
这样才能够串联在一起。同时间你看到我们这个 Revit Model， 你可以看到 Model 这个东西，其实我们也都会做分类，所以大家需要的常用的你也要去用。这样子，譬如说这个你看你用 Schedule 用很多嘛，它也都会有嘛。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东西都是有分类的，都是有给它命名的，而不是只是随便抓进来的。那我也不怕你笑我给你看原来的以前早期的时候，我们在不分类的时候，我们也是这样子啊，也是随便写啊，就像这样，然后里面都不命名啊。你看这不是很面熟吗？很熟悉对不对？这就是我们常做的做法。可是你看这样子跟刚刚那样子，其实那个是完全不同的两件事，对不对？同样的家具，你看我们要好好去命名之后，是不是就清楚多了？而且它进去之后，它分类是可以看得到内容的。所以这是有个我们自己的一个建议的命名方式。那在我们的课程当中，其实也有提这件事情，就是请参考一下。如果你觉得你自己也可以用这样类似的方式去做，其实你可以找到蛮多的方法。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看一下，这地方在第一堂课的时候，我们有跟大家讲材料命名这个事情。那这个地方就是类似在讲这个事情。那看过之后，我们再回来到这个地方你看，其实在这整个的空间来讲，我们需要去处理的高层很单纯。那我们开一个简单的剖面透视图给大家看一下在这剖面透视图呢，你可以看到基本上看一个剖面好了。我们先把立面抓出来，那我们把这个高度往上拉，你可以看到这把楼梯呢，它在这个地方到这里是一个高层，而到这个地方有一半。那我们来开一下 3D 来再证明一下。你看在这个地方呢，你看它走到楼上这一段是到它的更衣室，而这是它2楼 2.5 楼，这到3楼3楼就没有差，所以它其实是错成这一段而已。那这一段要处理的话，我们需要去仔细看一下就是在高层上面怎么做变动。你看在楼板平面图这边，它是有1、2、3楼的，但是它这边多了一个 2.5 楼，也就是说多了这一段。那这一段在1楼、2楼的关系，它是必须要去注意的，那它就往上走。那我们来看一下简单的爆炸图其实爆炸图就可以看出这个的差异。那你看这边有空间分解图，你看其实这个地方就可以走到这一段。所以今天跟大家特别介绍这一段，就是跟大家讲其实如果你们有在做这个 Revit 的设计，或者是做真正的设计的时候，这个楼板的关系、楼梯的关系是需要被设定好的。那也希望今天这段视频可以帮助大家理解，其实在老屋改造或者是在多的错层建筑，它可以怎么样帮助大家。今天课程的这个尾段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最近在做这个室内设计跟财商的一些关系虽然其实大家对这件事不是那么直接面对，可是事实上里面有几个真正核心的观念就在这个地方就是你的用的时间跟价值的相对性，还有资产跟价值的观念，落实跟流程的关系。为什么特别讲这个给大家听呢？因为事实上你可以看到我们一直在倡导这个事情， Revit 在 BIM 里面的逻辑，它是做的是全部完成的逻辑。那你其实要从建筑跟室内设计整合在一起才会有效果的。如果你今天从建筑做一个建筑案，然后做完之后再分到室内设计去把一些管线拆掉然后把一些墙拆掉其实是非常非常没有经济价值的。那其实软体它是也可以有效复制我们这个设计者的设计逻辑，而且其实你应该要把每个阶段都串联在一起，这是相当重要的一个事情因为你看像这个里面的这个内容这些文字都不是我后来打的，这肯定都是当时你在设定的时候就把它设定好的，这是相当重要的串联逻辑。那因为图说在整个设计流程上是很多的，所以其实你是不应该被图说绑住的。那本来图说就是帮助我们去呈现真实发展的前导说明嘛，所以在这里呢，我也跟大家分享这个过程希望大家可以有机会去看看这一些内容。那除此之外呢，我们现在也为了整个的课程，很多人其实是不知道怎么样开始进行的，我们这边就做了一个这个事情，这边有几个场次让大家可以快速的导入。那我们是会开一个 LINE 群组跟大家讲怎么样做这个事情的，而且我们会请大家把你的进度截图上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直接的入门开始。如果你对这个事有任何的担忧，你觉得这事有任何的影响，或者你觉得说未来是不是真的可以，放心，你进来试试看，我来教大家怎么样去快速的执行。那你看其实我们可以很快速跟大家做这个介绍，其实没有说一定要非常非常久才能学会这个事情。没有本科系的人，你可以看到他1个月就可以学会怎么上手使用，马上其实1个月他就知道怎么画这整份的基本图说。那或者其实本来就会用的人，他不太知道怎么去做应用建筑跟室内设计，他学完就可以完全去架构他的流程。你看到那像这种东西，他其实很多人有些人是不知道的，譬如说我现在要求职，或者是我现在
可能公司即将要发展，你先学，学完之后你就发现，事实上机会就来了，转换你自己人生的开始。好，那其实很多上了1-2周啊、2个月的设计师，他很快就可以产生这种效果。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的学员直接在不断进行的成果。那也希望这样子可以透过我们刚跟大家讲的这个内容呢，有机会让大家真的去体验这个事情。OK， 那希望大家看到这些内容是可以让你更加放心的。那也希望我们这整个频道是可以给大家带来更多的价值。OK， 谢谢大家。